难得跟小琼约一次会，还被苏怡发现了。你在和我女儿谈恋爱？是。我不同意。我知道。你不问我为什么？苏怡既然不同意，自然有不同意的理由。我问也是白问，那些理由我上一世已经听烂了，无非是家世、性格、能力、相貌那一套。小凡，我从小看着你长大，你的本性如何我很清楚，你的父母也非常优秀，锦绣的发展也是蒸蒸日上，未来必然会在你方叔叔之上。但是你知道我和你方叔叔的故事吗？只了解一些，苏怡好像是吴州那边的人，方叔叔老家则在楚州，后来在燕京读大学认识的。我出生自吴州苏家。苏家是那个号称半个江南的苏家？嗯，我父亲这一支在苏家中属于旁系，不得老爷子喜欢。我从幼年时就拼命努力，希望能够自己出人头地，让家族侧目相看。所以后来苏怡选择了方叔叔，看中了他的潜力。当时你父亲和明德一起摆在我面前，虽然你父亲更优秀，可是他太迂腐了，选择他我一生会过得很累。没想到还有这段往事。我选择了明德，他也不负我的期望，成为金陵城内屈指可数的富豪。我父亲这一支也终于能挺直腰板，小琼更是从小就得到老爷子的喜欢。但哪怕这样，比起苏家，明德集团都太小了。我和明德所有的希望都放在了小琼身上，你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我明白。我们两家门当户对，你从小与小琼青梅竹马，但是苏家不会接受一个会拖方琼后腿的人。苏怡，我如果告诉你我拥有让苏家俯首的力量，你会把方琼嫁给我吗？可是你永远都不会有的。同样是想要得到家族承认，老妈选择迎难而上，一手开创了锦绣集团，而苏怡则把所有期望寄托于丈夫和女儿，感觉还是老妈更强啊。小凡，我妈刚才来过。是。她要你离开我是吗？我告诉阿姨我不会放手的。我妈是不是还和你谈起苏家的事情了？你放心吧，苏家对我来说并不是阻碍，你想做什么我都会支持你，无论是未来接掌明德还是接手苏家，我都不会阻拦的。我知道你是在安慰我。要不我们结婚吧。我妈的性格我理解，她只要打定了主意就永远不会变的。我一直按照她安排的路走，但是这一次她让我不选择你，我没法接受。所以我们结婚吧，把证领了后无论她再怎么反对也没法驳回继承事实的。可是我们俩才确认关系不久啊，连约会都是第一次。先结婚再恋爱吗？难道你不喜欢我吗？喜欢的。那你愿意娶我吗？我。你小时候答应娶我的，你忘记了吗？上一世的我太懦弱，选择了退缩，但这一世好，我们结婚。真的？我们现在就去民政局。啊，可是咱俩没带户口本啊。小琼，你真要和他结婚啊？瑶瑶，拜托了，就帮我这一次吧，让你舅舅帮我们把事情办了。我先说好啊，你们没带证件，办了也没有法律效力的。嗯。很紧张？有些紧张，还有些激动。其实我也是。唉，没想到你就这么被抢走了。给，祝你幸福吧，小琼。也要谢谢你啦，小凡。真是受不了你们了。那我们也走吧。你去哪里了？为什么这么晚才回来？我去了哪里你知道的。你和那小子一直约会到现在？不是约会，是结婚。你说什么？从现在开始陈凡就是我的老公，你的女婿，无论你是赞成还是反对
都没法改变这个事实。喂，老婆。方明德，我不管你在哪个狐狸精的被窝里，现在立刻马上给我回来。怎么了明德，现在都这么晚了他还叫你回去？估计家里有急事儿，你先睡吧，我过两天来看你。哼，那姓苏的有什么好的？老婆从来没有这么失态过，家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苏苏怎么了？这什么？小琼和陈凡结婚了。你的宝贝女儿今天直接拉着陈凡去把证领了，瞒过了我们所有人。这，哎，我们两家也算门当户对，他们俩又是青梅竹马，而且王小云那个锦绣集团……方明德，我不管陈凡有多大来头，他王小云的儿子把我女儿拐走了，那他王小云就得给我个交代。还有，陈凡哪里配得上我们小琼？一个从小学习成绩就中下游的差生，在楚州花钱上了个私立大学，现在说是在金陵商学院读研，谁知道怎么进去的？以后若小琼接手苏家，他能给小琼带来什么助力？没他父母，他连大学都上不了。你们不要吵了，我觉得陈凡就是最好的，我知道他在你们眼里一无是处，但我宁愿和陈凡在一起，也不想去面对那些世家子弟虚伪的脸。等等，我怎么感觉这个陈凡看起来有点眼熟呢？你们竟敢加害无期，罪不容诛。就连斗雀宫的古武巅峰高手也做不到这种程度。若是他们无法给出一个令我满意的解释，那就只能灭族了。我去，福哥你这是一路开挂到现在啊，双双变这么牛的。看我仗剑都市，成就最强神王。